好看好看，一边玩去吧。妈，我饿了。你等会儿吃吧，下来我给你吃点好吃的。孩子都饿了，你不能领他去吃点饭吗？一天就搁外面破手机。哎呀，我就玩会儿手机呗。老公，你快来吧，出事儿了！出什么事了？孩子丢了。跟你他妈说多少回了，一天就他妈知道玩那破手机。如果孩子找不着，你给我去死！